八婆婆呢，这个包婆婆的呀。味道你敢你敢对不对？哎，难演了啦，我们那边难演了。啊，昨天那边。好啦，那个芒果啦，很多人啦，芒果啦。芒果
那个台湾的大大粒的，这大粒的啊。以后要设计胜利比里面这个设计的是你那个灯的问题。我往上的问题，灯的问题。设计胜利点没有？灯两条，几条？两条灯效果很好。上面没看到，胜利点呢效果很好。就两条灯。啊，好好好喝吗？不拿。阿九，你好喝吗？喂，好不好喝？好了，阿九好喝嘞。阿九好喝。好喝。喝喝一口。OK 了。哇，这个味道很重！哇，这个豆腐乳的味道很重了，太重了。全手工加咖啡有力量，所以可以吃一碗薯条冰凉。姜糖的，姜的，姜的，姜。小朋友吃的是牛皮糖。你们家啊，不对不要哈。沙茶面，沙茶面叫什么呀？哎，别坐啊，他说他的沙茶面不错。别坐啊，里面坐啊，吃沙茶面馆里面坐嘛，吃饭吃面都得。沙茶面，沙茶面不错，我闻才过。啊，你让起帮会走啊，我这个开的，你让开吧，啊，我一块钱。这臭豆腐啊，黑跟白啊。哎，开始纯烟的两杯水，没说新鲜的纯烟的两杯水，没说了。那个好啊，啊，那个凤梨饼啊。
椰子饼还是凤梨饼？凤梨啦。